道家跟儒家在这里很兴盛，所以你也看到有标玉皇大帝落地母神，好，这是护法。接下来你会看到有很多的经文变文图，比如说父母恩重难报经，告诉你学佛从哪里，从地藏经开始学，这是禅宗的石牛图。所以古代的高僧都把这些经文呢刻在墙壁上或石头上教化众生。注意看，这是地藏王菩萨，你有大智慧，看起来有点像观世音菩萨，事实上是地藏王菩萨。地藏菩萨左右两边有十尊佛，那地藏菩萨下面有十殿阎罗王，阎罗王不是印度的，是中国才有。那下面会刻十八层地狱，告诉各位要深信因果。所以《地藏经》在南疆部洲娑婆世界是到处都会流通的。是西方极乐世界最为殊胜。你看一下阿弥陀，它是唐朝的造型。待会看观音跟释字，看到吗？大丈夫像，不像我们现在雕的都是女生女众像。我说过，女众像是在明朝末年以后，以前早期都是大丈夫像。他刻了观经三倍九品，想想中国的高僧。中国的佛教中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那做了很多的世界文化遗产。怎么成佛呢？你要有福德智慧两个都圆满具足，你才能够成佛的。佛光亲抚众生的心，现在我已经入念，我们见不到，但是佛的正法
下载，还有跟你所有的朋友分享。希望最后大家莲池海会愿相投。这就是阿弥陀佛西方三圣临终接引，一刹那之间云就散开，极乐世界就在你面前。好，谢谢各位，掌声鼓励一下吧。好，请开始。所以目前我做了六部片，还有一部片还没有，下次再给各位看灵鹫山。这是我要去新加坡，这是两个星期结束以后，我会在新加坡弘法一个月，然后我就会回台湾。那大概四月底或五月初的时候，灵鹫山的短片就会上网。好，现在请看讲义，请看昨天讲敬业三福。对不起，因为今天比较忙，我把它打出来。请各位赶快念一遍啊！有机会你可以上网查，在《观无量寿宝经》，请看讲义第十六页。昨天讲到第十一行，华严回等净土回归，讲到净土是大乘净佛国土法门。那释迦牟尼佛对韦夷西夫人跟频波娑罗王说：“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诸佛。”所有的众生要修行之前要消三种敬业正因，请看幻灯片，这不在讲义上，没关系，你专心听没关系，我没有全程录影。以后呢，我会请云雾之光在经文印出去贴在公告栏。第一，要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。所以其实五戒十善是很重要的，这是人天正善。假如你连人都没有做好的话，你是不太容易成佛的。所以中国高僧说一句话，人道有亏，佛道难成。你想要去极乐净土，要呢成佛的正因，要孝养父母。为什么？因为父母的功德就等同于佛陀的恩德。奉事师长是世出世间的老师，你都要感恩。像我能够坐在这里，第一个要感恩的是我的父母，从小教育我，也要感谢我师范的教育，教我怎么教书而利益众生，也要感谢我大乘教我佛法的师父，更要感谢我金刚乘的老师。所以所有的老师你都必须要感恩，慈心不杀。所以你若杀生的话，你是不可能去极乐净土的。当然假如各位能够吃全素是很好，不能的话起码你呢能够吃三净肉，慢慢来修十善业，这是下士道。以宗喀巴大师讲下士道人天正善法。第二个，你要受持三皈依，具足众戒，犯威仪。这里的具足众戒就看你有人受三皈、五戒、八关斋戒，乃至于在家菩萨戒，没有关系，慢慢来。我建议你，你可以先受三规五戒，然后受持个三年五年，你比较能控制你的心的时候，你才去台湾或是哪个地方有受菩萨戒，哎，那去发愿，因为菩萨戒是敬畏无忌的。那菩萨戒我要特别提醒各位，菩萨戒至少要三个师父才能够受，一个是没有办法的。你不要告诉我断气的时候，师父新弘师，你帮我受菩萨戒可以吗？答案不可以，要三个师父，这是释迦牟尼佛规定的。所以你要趁着你还健康的时候去受菩萨戒。第三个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劝进行者，这是菩萨乘的善法。第二类呢是声闻乘的善法，叫中士道。第三个叫上士道。你看菩萨要发菩提心，前几天我讲过菩提心很重要，深信因果。那这里有个问题了，难道菩萨不深信因果吗？深信因果他怎么没有放在第一条呢？注意听，这里的深信因果有特别的解释，深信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。菩萨有很多很难相信。接下来读诵大乘，所以要劝你读经，我也希望明天法会就圆满了，
各位莲友应该好好的为自己跟全世界念普贤行愿品。若柔佛的学佛会愿意腾出一天共修，一起念普贤行愿品，那你会功德很大。希望你好好的念，你才不会有障碍。然后呢，我说过普贤行愿品有很多功德的，希望呢，那下次今年年底九月底，我会再来讲 Part Two。接下来劝进行者，注意劝进行者就是随缘的去劝别人去。我前几天讲，佛法跟其他宗教不一样，你可以介绍给别人，但不要强迫别人，不要控制别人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成佛是要靠你自己的。这个三世诸佛敬业真因答案这有十一条，注意听，假如你十一条做完一半，那就在念佛的话，就很容易有希望求生极乐世界。那今天有一个佛友曾经问我一个问题啊，知道你很孝顺，在这里回答，师父，我知道要孝顺父母，我知道要因果，我知道造可业的可怕，可是我觉得我跟我的妈妈的关系好像很复杂，甚至我一看到她我就会生气，一看到他就会想骂他。人家说我要诵经回向，要慈悲，可是师父我很难做，怎么办呢？请你救救我吧，教教我方法。我的答案是念普贤行愿品回向给你妈妈，还有为你妈妈点灯。为什么？这位莲友，其实我觉得你跟你妈妈的缘是很深，我们讲冤亲冤亲，你会以你妈妈来投胎啊，绝对跟他有缘，有善缘也有恶缘。你若跟没有妈妈没有缘，你不会来这里投胎的。但是我们无量劫里面呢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烦恼，假如你看到妈妈就很生气，那没关系，那是你心中的嗔心啊，没有想法。为妈妈点灯吧，在庙里点灯也可以，点灯是很好的方法。明天我会正式教点灯，现在没有讲。然后你帮他点灯，然后呢，你拜观世音菩萨，念阿弥陀佛跟念观世音菩萨，念普贤行愿品，慢慢慢慢慢慢，不要急，你跟妈妈的恶业就会慢慢转变。举个例子，佛陀就有阿舍之王破坏他，释迦牟尼佛已经成佛了，在法华经讲，释迦牟尼佛生生世世都遇到提婆达多害他。那你说佛修的不好啊？佛本身修得很好，可是提婆达多啊是他的亲戚啊，嫉妒心啊，生生世世都跟着他。所以跟你有缘的人呢，你刚开始觉得很苦，可是当你跟他的恶缘忏除的时候呢，你会跟他是最亲最亲的姐妹，这个逃也逃不掉。再举个例子，佛陀在世的时候，大家知道他的太太叫耶稣陀罗，你知道耶稣陀罗怎么来的吗？长话短说，在过去《金刚经》无量劫无量劫的时候，佛在燃灯佛座下，燃灯佛不是为佛陀受记吗？他看到燃灯佛的时候非常高兴，他呢拿了五朵花去供燃灯佛。这时候燃灯佛非常的庄严，走过的时候，因为路上有一滩水，那佛王释迦牟尼佛他当弟子，他觉得佛太尊贵了，可是前面佛要走过托钵的路上就有一个水滩，他就趴下去，头发散开，然后他发愿，我愿佛陀从我身上走过，我是非常亲近的，希望他是最后不要沾到水，因为他的前身心呢就趴在那里，佛真的满他的愿。当然佛呢脚上有莲花，就从他身上走过，然后呢就为他受记，善哉善哉，善男子，你将来无量劫以后会在娑婆世界成佛，成佛叫释迦牟尼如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就为他受记，这叫第一个阿僧祇劫。那你知道耶稣陀罗呢是什么呢？耶稣陀罗也在旁边，知道吗？他释迦牟尼佛发愿呢，希望佛为他受记，耶稣陀罗也拿了五朵花回来，然后他发什么啊？这个男生很帅，我生生世世要做他太太。所以耶稣陀罗就是佛陀的太太，一直到成佛的时候，他生了娃娃，对不对？叫做罗摩罗，在珠江的。所以你跟你的母
亲一定有多生多结的缘，不一定是恶缘，你不要害怕，也不要难过。你虽然没有写名字，但是师父也会祝福回向你，希望你为妈妈点灯。看到妈妈的时候很生气，你就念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救救我吧！我知道我自己错，我的嗔心很强。然后观世音菩萨，你给我鼓励吧。慢慢慢慢的，你就会改变。还有这位莲友，我觉得你会对妈妈生气时，你都看到妈妈的缺点，你没有看到妈妈的优点。妈妈从小养你是很苦很苦的，你知道吗？她吃尽了千辛万苦啊，才把你养大。你妈妈如果没有慈悲心的话，那就不会把你养大。举个例子，我在台北 MRT， 有时候我坐捷运，我看到小朋友都很可爱，我也想到我小时候也是很 cute 的呢。我妈妈养我的时候也很辛苦啊，我妈妈呢养我的时候吃尽了所有的苦栽培我，所以为什么说父母的恩德等同佛陀的恩德？所以我要建议你多看妈妈的优点，多鼓励妈妈，妈妈也需要你鼓励，妈妈呢你直接跟妈妈的恶缘就会改变。你用骂她生气，我讲话顶她，你将来会后悔的，了解吗？所以你不用急，念普贤行愿品嘛，念观世音菩萨，这是师父给你的祝福，好吗？好，再看下面，昨天讲大乘净佛国土，对不对？清净的莲花。好，接下来请看下一章。好，广清老和尚，台湾啊，因为我昨天讲了一半还没有讲完。昨天给各位唱这个歌还记得吗？念念不忘，很好啊。台湾广清老和尚他是很了不起的禅净双修的大德，事实上他修禅，但是他说因为他念阿弥陀佛的功德力让自己的障碍忏除，然后呢他的禅定功夫更深，他在台湾佛教史上是一代高僧。很可惜的，我没有见过广清老和尚，因为他往生以后我才学。可是我听过很多人很多人赞叹广清老和尚的故事，甚至呢广清老和尚万佛烧出舍利子，他的舍利子像珍珠般啊。有些莲友呢，我到他家去啊，是早期是广清老和尚弟子，他让我顶礼啊，非常的欢喜，他像珍珠一般，然后还会长。举一个例子，感应故事给各位听。有一个广清老和尚的弟子啊，师父往生以后呢，因为在台湾很轰动啊，对大家很难过，结果他就去涂皮厂，他说师父啊师父啊，大家都要你的舍利子，我是一个凡夫啊，我是卖菜的，对不对？我也没有钱没有事，可是我对你有信心啊，对不对？这么多人排队我都分不到舍利子，师父你留几颗给我吧。他很虔诚，一拜广清老和尚的灵堂，一直拜一直拜，拜拜了半个小时，师父一翻堂的两颗珍珠的舍利子就在他身上，这是很不可思议的，他是在家里供。所以台湾广清老和尚是一代高僧啊，对不对？他是不是念佛的功德力？再看中国近代虚云老和尚，活120岁。中国的高僧依佛制啊，佛是限80岁入涅槃。其实佛本来可以活100岁，但佛为什么80岁入涅呢？佛他说，我把我20年的福报留给后世修行在家出家的佛弟子，所以在家出家的佛弟子只要真正修行是不会饿死的。佛把福报留给众生，而且天龙八部也会护念你的。那在中国佛教史上能够活80岁以上就很不容易，我们常常说人生70古来稀，对不对？另外一句话，人生70才开始，对不对？一般高僧都活到80岁左右，比如说像印光大师也是80岁入涅槃，黄念祖老居士也是80岁入涅槃。哎呀，我不知道我活了几岁，不要活太久吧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除非我活下来能够为众生说佛法。你看现在全球暖化，一下子这么热，一下这么冷，然后又核子，你看日本的炸弹啊，对不对？核子武器辐射，你看弄得全世界人心惶。所以各位心不要慌张，也不要去相信动不动说世界末日。答案我告诉你，众生越苦的时候，佛菩萨会千百亿化身来的越多。只要你心中有正法，
你不要害怕，你不要听人家乱讲。大悲观世音菩萨难道不知道日本发生的灾难？大悲观世音菩萨难道没有看到过去、现在、未来东南亚会大海啸吗？没有办法，那是众生的业。就像我今天讲，台湾发生八七水灾的，全台湾的人念观世音菩萨，观音菩萨就出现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希望大家不要乱听世界末日的谣言。你心中没有正法，那才是真正的世界末日。假如你心中有正法，告诉你炸弹啊掉下来啊，它就不会爆炸了，因为你命不该绝。可是呢，假如呢你业力尽了，你坐高速公路啊，无意发生 car accident， 会走还是会走的，所以心中要定下来。但是我们佛教徒活下来做什么？不是自私，活下来要为正法助手，你知道吗？而且现在的战争啊，或是灾难，一死都是几十万人啊。那将来若是佛法都毁灭了，死掉了很多众生，那佛法生三宝就要靠我们啊，继续勇敢的活下去。所以虚云老和尚活到中国120岁，我查过佛陀在世的时候，十大弟子里面呢，阿难尊者为了护持正法，结集因缘，活到120岁。各位，这是你的寿命，你继续用功。假如你活到啊，我明天要走了，很好啊，那我就去极乐世界真正修行。假如你真正相信释迦牟尼佛，你也相信师父，好好念普贤行愿品。有一天你念到呢，阿弥陀佛，西方三圣亲自来接你，摸摸你的头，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欢迎你来极乐世界，那我就恭喜你了，我教完了就把你送到极乐世界。那阿弥陀佛跟观世音菩萨就是你的老师啊，在那边也不会打瞌睡，在那边也不用做苦工，对不对？你每天都很欢喜的学佛法，对不对？阿弥陀佛、观世音菩萨是你完全能相信的人，那你为什么不去？对不对？好，你看虚云老和尚火化以后，他的舍利子像那水晶一般是透明的。我讲这些例子是鼓励你，大乘佛法真的很殊胜。各位莲友要有信心，认定了求生极乐世界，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这条路你要10年、20年、30年、50年都不变心。当然人的心会起起伏伏，所以各位莲友跟莲友之间要相互鼓励。再过2个礼拜，我就跟各位说拜拜了，下半年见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很多人都跟我说啊，师父你来讲经哦，非常的欢喜，用功讲成分。那你走了以后呢？你看我们的心就这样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听 DVD 吧，对不对？我以前我学我师父的经的时候，每一部经我听过5遍乃至10遍以上，佛法很深，希望你听得欢喜。大会会全程录影，明天我会公告。希望大家多听几遍，所以我第一个要求就是全程录影完了以后呢，你必须再听2遍，你才可以报名下一次第二次。因为不然哦，师父永远在说佛法与人生，佛法与人生，听过了故事我就不会重讲，佛法浩瀚。那这几天里面也有很多莲友，我知道你工作很辛苦，要照顾家人啊，你若没有全程听完了呢，回家给我听 DVD。假如在座的你6天都来的呢，那你就说圆满一遍，你要再听2遍，下次你才可以报名。听好，你不可以打妄语哦。好，所以我期望这个3月讲完，给1个月的时间，它不会剪接制作。然后呢，你有5、6、7、8、4个月，9月我还来讲 Part 2，这样你佛法才会进步啊，是不是？佛法浩瀚如海。我在商业经社，我自己的道场讲经讲了7、8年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学生才慢慢的进步啊。好，就算师父在6天把所有的佛法都讲给你听啊，哎呦，你的胃肠会不太好的，你是无法消化的，知道吗？你不可能在6天里把我25年的功力全部都消化吧，对不对？不要说过去生了。在家居士的时候就很认真的学佛法，诵经、布施、行6度波罗蜜，到今天才有一点点的消息。但是我告诉你，
我有很坚定的信心，我断气的时候，我知道是我自己要去哪里，我一定会去极乐世界。你有这个信心吗？没有信心，那就要加油念3000遍到5000遍的普贤祈愿，你就会有这个信心。好，请看第五，请看讲义第16页第12行，大乘的修行十法行。十法行是什么？当佛法很殊胜的时候，释迦牟尼佛讲了以后，释迦牟尼佛曾经嘱咐很多的大阿罗汉大菩萨，他会千百亿化身到十方无量的世界为众生宣说佛法。所以在楞严经里面，佛说我命度之后，我会千百亿化身，用各种的身份转佛的大法轮。但佛规定，注意听这一段，但是我转大法轮的时候不可以示现身份，也就是说你不可以让谁知道我是佛菩萨来的。佛规定的，在楞严经会上。然后呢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社会很复杂，很多人动不动说我是观世音菩萨在，很多人动不动就说我是阿弥陀佛再来的，但讲了以后他又不走。在佛经里，楞严经佛规定，假如你暴露了你的身份，你就要离开这个人间。举个例子，中国寒山跟拾得就是跟文殊跟普贤化身来的，他在寺庙里面大家都觉得他是疯癫子啊，可是寒山拾得是文殊师利菩萨化身的。有一天他被人家发现，因为他们讲话很有智慧，最后他说你们怎么知道我呢？他说风干饶舌，原来风干是阿弥陀佛化身的。所以中国的历代祖师里面很多是佛菩萨化身的啊，在这里。所以佛规定说他会千百亿化身来度众生，但呢，为了避免正法被外道利用，正法被人利用，所以他不可以暴露身份，知道吗？不可以讲。假如他是真正佛菩萨来的话，以大乘来说，注意听，是不可以讲。比如你暴露的身份，你就要离开世间。那现在很多很多呢，新兴宗教都说他是阿弥陀佛再来的，甚至说释迦牟尼佛的弟弟，讲了以后又不走，那都是骗人的。但是在这里你不要去猜，请问新弘誓是谁来的？不要这样想。有人曾经说啊，我是观世音菩萨再来。他说师父讲经很有智慧，可能是普贤菩萨。可能是文殊菩萨吧。他说不是啦，沙尊呢到底来的啦，不要猜，我是凡夫来的，但是我有菩提心，对不对？就是我是谁来的我也不会告诉你，不要去猜，我们好好按照释迦牟尼的愿心去修行才重要。所以佛说他会成愿再来广度众生，那度众生的方法用什么呢？就是这十法行。但是这里我要补充一下，曾经有莲友问我说，那师父为什么西藏有很多仁波切说他是观世音菩萨再来的呢？我说呢，他是佛菩萨再来的呢。那不同，注意金刚乘不一样，刚才我讲是大乘佛规定，金刚乘要从释迦牟尼佛，英文叫 non-broken lineage， 就他从佛开始一直灌顶口传，从释迦牟尼佛到现在呢，他的传承没有中断，所以他呢有些的的确确是佛菩萨化身来的。比方说高毛宝，他就是观世音菩萨，他化身了17世，你不要怀疑，他是真的是观世音菩萨化身。那他是因为要保持正法的纯正，因为法若没有真正的人去延续金刚乘的传承的话，佛法会中断的，那是金刚乘的体系，跟我现在讲的这大乘是不一样的，这两个没有冲突。好，请看一书写。以前的经典呢是要抄经的，以前印刷术没有这么好，你看像现在是有电脑，然后呢我请佛学会讲义一印就印出来的，所以以前呢经文是要抄的。那当然现在很多道场有鼓励抄心经、普门品、阿弥陀经，很好，它也可以培养你的定力。那在这里我要公开回答一个问题，那你抄完经怎么以后怎么办呢？你可以供在佛堂。也有莲友问我说，师父请问现在有很多海报都有法师或佛像，然后呢有经文，那怎么办？听好，
若呢，假如它已经破旧了，不能再用，没关系，你就拿一个香炉念大悲神咒三遍，用火把它烧掉，这样就可以。这个没有毁谤佛经，注意听，佛经讲毁谤佛经是起恶心，故意要烧佛像或烧经典，那才有罪过。可是我现在讲的例子是说，有些佛像有画像，有人那时候送到佛学会来，对不对？这个送那个送，因为佛像现在很多，有些旧的东西你又不能补，然后又没人供，那怎么办呢？佛学会那个找个时间共修的时候，拜大悲忏念大悲咒的时候，通通把它一起烧掉，免得你被人家踩到，那就很麻烦。那现在还有割纸机，有没有？把纸割掉，然后通通再丢进去，那个这样比较妥善处理。所以我请各位在请佛像，你要慎重印佛像跟佛卡，也不要乱印。你要印的呢，真正有用。比方说，看到台湾早期乡下，大家都喜欢念大悲咒、大悲十小咒，还有呢，观音灵感真言，对不对？南无佛、南无法、南无僧，其实那个根本不是佛法，对不对？对，南无佛、南无法、南无僧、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人离难难离身，一切遭殃化为尘。嗡嘛呢呗咪吽。不用去印这些，因为这是超参的。你为什么不印佛经呢？知道吗？还有，现在听说外道也很聪明，前面印《金刚经》，中间印《普门品》，后面印《药师经》，中间就砸了《叽里咕噜经》那像这样的话，你要把它寄回去，你不要烧，因为你烧的话，烧《金刚经》《普门品》《阿弥陀经》这是佛经啊，你就有罪过啊，对不对？寄回去，大家都寄回去以后，它就不会再流通了，了解吗？所以处理法宝要有智慧，这叫书写。第二，供养，供养比如说像普贤行愿品，你会说，哎呀，师父太殊胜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很忙，哎，有没有方法呢？有，把普贤行愿品，哎，装一个相框，像佛菩萨一样，早晚拜三拜，总可以吧？这样也有功德，不过这是比较偷懒的。第三个，展示辗转布施，像现在印 DVD 或流通 CD 很好。第四个，听闻，就像你在听师父讲经，所以讲义注意听，注意听。任何人要流通新闻法师的 DVD 跟讲义要完整一点。虽然我幻灯片一张一张都是贴的，可是有些脸友只出 DVD 不印我的讲义，我很生气。为什么？这是法宝，我做天亮长这么多青春痘啊，你就不印这个？我再讲一遍哦，我公开东南亚，任何人要印我的，第一不可以有版权，第二不可以贩卖，你可以拿基本工本费，我待会会解释啊。但是你要印我的讲义，师父发愿整理这么多的讲义，这是我20年的笔记，你竟然不印啊？你不是要做功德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所以希望你流通我的法宝，别人法师我不管，留我的呢一定要有 DVD 跟讲义才完整。你若流通不完整，注意听，将来你求法会有障碍。什么叫求法有障碍？就是比如说你去见西藏仁波切，叫你口传，嘿，没有法本，都还不见了，这就是当初你流通法宝不完整，知道吗？所以希望你流通的时候要完整一点。我这一生发愿，我学过20年古汉文，来生我不知道，可是这一生我可以整理大乘佛法，像我讲显密圆融观音法门，在新加坡净明国学会，对不对？讲六字大明咒，那也是从古至今啊，没有人整理过的。你想想看，我们佛教徒现在 JB 的脸有，你的华文就七七八八了，对不对？还要看汉语拼音，那你看下一代小朋友呢？我们都供在佛堂上啊，大藏经都是蛀虫的，能看懂的没有几个了。所以现在呢，以前看文字，文字要看图画，图画看漫画，现在都不看书，看 DVD 了。所以希望你流通法宝，你要完整，好吗？好，接下来再看听闻批读，是古代呢要没有标点符号，它要做标点，现在都有标点的。
受持，就是你心里了解他的道理去做。比如你听到古贤池大愿要平等心，那就告诉自己慢慢学。开示就是法师在家出家受菩萨戒，为别人开示佛法。所以你们也有常常说请师父开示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奉受，奉受的意思就是拿着木鱼，要打跟不打都可以，然后按照经文念，我们叫读经诵经。严格讲，看着文字叫读，诵的话是要背的，不看经典然后背。所有十方世界中三世一切人师指，我以清净真语以一切遍体净无余，这才叫背诵。这个比较难，但是慢慢来慢慢来。假如能够发心把普贤行愿笔记诵全部背好，那更好。像我们商业精舍的老菩萨跟我七八年，很多人普贤行愿笔都会背。为什么？因为断气的时候你的眼睛是看不到经本的，你不能断气的时候莲友拿一本普贤行愿笔给我看，放我头前吧。你断气的时候，身心分离的时候，你要靠背。所以各位莲友要发心背经。各位可能会念大悲咒，也会念北京五门品偈颂，很好。可能听说有些莲友很精进，也会背阿弥陀经，很好。下个愿望背先行愿品吧，先背偈颂，从62页开始，先背后面的偈颂。西藏人从62页到99页呢，偈颂要念100万遍先行愿品，不是你讲义的62页，是昨天我发的普贤行愿品那个汉语拼音本，62页开始到99页，发心背吧。第9叫思维，思维就是静坐，然后思维普贤池大愿。第10修持修习，就是按照经文的道理在身口意上去实践，所以这叫做大乘十法行。好，请看幻灯片，乃至于现代流通 DVD 网站或是 ebook 电子书，都是属于，因为我们现在经典已经不用抄的。我说个笑话，以前我们商业精舍要建网站的时候，我见到几个很虔诚的老菩萨，我跟他说：“老菩萨来，师父有事情。”我跟他说：“哎呀，我看你很虔诚哦，你很发心做很功德，师父想跟你打个商量好不好？”他说：“师父有什么问题吗？”他说：“我们商业精舍要建网站，基金比较不够，大家都愿意建医疗基金，还有建三宝基金。可是网站啊是要很多很多钱，你可不可以来发心啊？”结果你知道老菩萨跟我讲什么？师父，网站哪有功德？这么多色情网站、成人电影都在网络上。啊，那时候我听到说阿弥陀佛，我就笑笑，就没讲话。没有错，他讲的是事实。可是他不知道网络啊，现在全世界啊都很风行。比如说我跟你在讲话，现在讲经啊，注意听，现在是晚上，地球的另一端是白天，全世界有多少人在听我讲《普贤行愿品》跟《入菩萨行论》呢？这个就是为什么我每次讲经会希望大会辛苦一点，你要录影，对不对？它可以帮助很多很多很多的人，了解吗？而且各位，你也可以复习。所以各位莲友，你可能呢愿意供养做法会，你也供应做放生，来自于我昨天讲医疗基金，你也不止三宝。可是流通 DVD 啊跟 VCD 或是做网站的功德很大很大，因为现在全球数位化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老菩萨，你应该弘扬正法的 DVD。 好，请看。那但是因为我们做了网站，比如说我现在讲经花了很多时间，然后把它转档就上网站。可是我在新加坡碰到很多老菩萨跪着求我说，师父啊，其实我电脑不懂呗，对不对？你讲经都很精彩，你送个 DVD 1000套2000套啊，一下就没有了，用抢的。我们都是终身收藏的限量版呢。然后我说谢谢你。他说师父我又不懂电脑啊，对，我不可能去买个电脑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再买一个印表机，你的讲义都非常厚啊，那我都不会。师父，我跪着求你做好啊，我叫亲朋好友呢出钱让你流通好啊。哎呀，我很感动。所以这次我回去以后，再来新加坡4月5月，我就会正式在做普贤池大愿，这是2003年我
讲的。你看，这是我学生设计的，很漂亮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新加坡的脸友不太喜欢佛像。为什么？哎呦 ，DVD 放在包包里，哎呦，我带进厕所也没有罪过。然后坐 MRT 我就放在脚下，他就很执着。所以我发现新加坡的脸友不太喜欢佛像，我们台湾很喜欢庄严的佛像，所以我就换个方式啊，用其他的佛教的图像。接下来你看做的 DVD 很漂亮吧，对不对？佛教需要很多人才。下一个我想要流通的《佛说十善业道经》有两片 DVD， 好，您这个下个月一个月以后就会出来，下一次九月的时候我会送来给你们，跟各位结缘。所以 DVD 在现代很方便，为什么？师父发觉现代人真的很忙，比如说在座今天也有。可能明天会更多，因为明天要点灯，对不对？新加坡莲友呢，也跟那马来西亚莲友一样，有头有尾没中间啊。当然，很多莲友还是有全程的，我要感恩，我也没有缺席过啊，对不对？我们每天六天，我知道大家工作很辛苦，师父真的很感恩你，对不对？我们每天在这边学习，我很开心嘛。但是 DVD 真的帮助很多很多的人，你可以给没有来的人。像有些在新加坡做了工，八点到九点才下班，你知道吗？佛经里面曾经写，未来的众生非常非常的忙，每次看到庙里说，哎呦，很想去庙里说，等一下再去吧，我先去忙其他事。然后明天呢，我看到和尚，等一下去，然后就断气了，一辈子都没有进过庙里。佛陀曾经在《法灭经经》里面讲过，你就知道很多众生是很可怜的。所以现在佛教徒各位干部也是这样，主席副主席要想，佛堂能够来我们要很感恩他，可是他不来并不代表他不要学佛法。再讲得更进一步一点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台湾多进步啊，已经开始做数位化，师父也在做。现在大家都用手机，你知道现在台湾已经流行了一上 MRT 上班然后插手机就像唱卡拉 OK 一样，那摩诃来当那都来养眼，那观世音菩萨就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。现在已经台湾进步了，以后我也希望将来我能够做得到。我现在还在规划，还要动员很多佛教的资源，很多的人才。比如说现在 DVD 对不对？以后就把它存在一个 memory card， 就像你的手机卡一样。下次你 email 给商业机设，我就用空运嘘来进来，10G 的 memory card。新弘师的讲经、录音、讲义、图片呢，全部插在一起，你戴耳机啊，你就可以听经了，那不是很方便吗？所以科技越进步，听好，佛教可以累积更大的功德。但是注意听，注意听，科技越进步啊，假如你不控制你的心，造的恶业也比以前重。举一个例子，以前的农夫或渔夫，他钓鱼。钓鱼一天大概钓50条或100条就可以了嘛，买买菜啊，家里可以这个过过就好。可是你知道吗？现在全球啊，我调查过上网，60亿人口，有10亿的人都每天要吃鱼，尤其日本人，对不对？当然师父没有暗示什么，不要误会啊。我的意思说，全球人都很喜欢吃海鲜、西部的，你知道吗？全球啊，用科技呀、每一天捞的鱼跟杀的鱼啊，有多少啊？你知道现在电动屠宰场一天啊，全球杀几千万众生啊，每一天哦，你看有70亿人口啊，吃素的人很少，已经现在在增加，至少一天啊杀掉50亿的众生啊，很可怕吧？所以现在众生造的恶业啊，比以前还多，因为科技太发达。你看战争，一个原子炸弹掉下来，杀多少的人啊！所以现在的众生，假如你没有善根的话，你现在东西你会造很多的恶业，乃至现在一个乱七八糟的光点，你看全球的人都在流通。同样，假如你有善根，用现在的佛法，透过科技，你也可以帮助全球的众生在弘扬佛法，了解吗？所以现在会修行的，他功德累积很快，所以我希望将来呢。不然呢？假如像古老的一样啊，你看你们的图书馆要印很多的经典，砍很多的树，然后呢，大概我还要买这个讲堂一半，叫 store room， 还要租金啊。寄到东南亚的时候呢，我还要呢空运。
月，那称重量都很贵。以后呢，只要一个10G memory card， 三天就到你家了，对不对？佛教它可以利用科技，可以利益很多的众生，所以在普贤行愿品后面，就为了马来西亚、新加坡跟印度尼西亚正式成立新弘法宝的新弘法师的法宝流通柱。我今年年中就会走，现在他在筹划，下次流通的就是十善业道经，还有普贤十大愿。所以下次假如 JB 的莲友可以跟新加坡联络，那他就会寄来。好，那再看各位都喜欢阿弥陀佛四十大大愿，我在2009年新加坡的观寂念佛堂就讲了两次，你看这全部是我设计的，极乐世界莲花化身，这张图是八大菩萨，对不对？是阿弥陀佛四十八大愿，我讲了两次，14天，就像这一次这样，用了300-400张的图片，全程录影，也有长观，所以各位莲友，你可以先上网听经，对不对？好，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我多说几句哈，所以明天讲经就圆满。我有个建议，严格说，法宝是应该要免费，你严格说，因为法是无价的。大家也可以看到，以净中学会做举例好了，在东南亚有流通很多很多的经典跟佛像，还有佛卡，还有 DVD， 还有 MP3， 我们都要赞叹净中学会是阿弥陀佛的愿力，所以它福报很大。那但是呢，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要检讨，就是佛教徒有时候想要做功德，比方说《地藏经》就拼命印的太多了，太多以后你会发现很多寺庙都丢了很多，我觉得这样不太好，法是很珍贵的，所以我觉得呢，我真的公开呼吁啊，现在是不讲并不代表你立刻做到，但是我觉得 JB 啊可以从很多佛教团体联合，然后成立一个佛教出版部门，然后调查一下哪些东西是缺的。比方说我印经，我都上网查过，我们商业经社都做别人没有做的。地藏经很好啊，对不对？地藏菩萨的愿心啊，它已经够了，你就不要一直在印，一直在印，印太多资源浪费。还有一个我观察到，佛教徒呢有时候很贪心，哦，是结缘的哦，20-30好，哎呀，我跟你结结缘呐、啊，拿佛法做人情啊，不然家里面就堆了一堆呀、啊，我觉得太贪心了吧。因为佛法是十方众生供养的，应该真正需要的你才给他。老实说，严格说，佛法是不可以贩卖的。但是佛法佛教徒要有智慧。我发现有些有时候是因为免费，所以大家很贪心，也不太会珍惜，对不对？啊，我看到马来西亚也很多流通很多一片一片的光碟。有佛号、大悲咒、地藏圣号，很多法师讲的，这都很好。但是师父要的意思是说，佛教徒好像都没有组织去规划市场里面哪些东西重复的，我们要印一些没有做过的，对不对？像师父都有规划，所以我希望呢，各位要有智慧，由干部去参学，在 JB 成绩可以成立，慢慢来，不是说今天做，明天就做得到。你成立佛教出版部门，然后跟各个寺庙，比如说你现在要地藏经，哎，那个寺庙已经有地藏经了，有汉语拼音，那就跟他要结缘吗？结缘的时候也随喜供养100马币或200马币，你要种这个因呢，护持人家流通法宝。像我们商业经社，我们也会做市场调查，有时候跟其他佛教文物要的东西是结缘品，我们也会出100马币或200马币，我讲马币你比较听得懂啊，马来西亚币嘛，不是美金哦。好，那我们也会供养100马币或200马币，也让人家随喜注意。你要护持人家，也就是师父一直种这个因，所以我们在台湾有邮局跟银行，全部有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我有财务的会计管的，所以我们就有很多很多人印。来自于你现在看到的普贤祈愿品是新加坡莲友全部供养的，所以我觉得佛教徒要珍惜要感恩，因为这样所以我同意，注意听好，我正式授权公开。
爱你。我同意将来呢，这个 Part One 全部录影完以后，希望他拿基本。